就在昨晚大仙杯决赛争夺冠军落下帷幕，花子北北训练半个月的天堂流年战队对战 FE 一整支青训战队。吸取前天晚上小黑屋不进花子孙策的教训之后， FE 战队四轮都是守进孙策，根本不给花子有机可乘的机会。孙策是被死帮的，孙策谢谢不跑大王的办卡，那个孙策就出不来。来帽子快来来来，孙策还没出来，孙策我真是吐了呀兄弟。哎兄弟们针对我呀，我靠，连着针对三把，好恶心啊，这第三把还不让我玩。这就是绝活哥打 B5 就是这样死班，你怎么办？第一把德华刚进直播间就看到了花子守家的，花子三次闪开鲁班，但最后还是在18分钟暴君团之中遭对手结束了比赛。喂哇一滴，哎漂亮漂亮，你怎么说打不进去，哎漂亮兄弟，你秒了鲁班，秒了兄弟，哇那么帅，秒了三波鲁班了，哇算了没了，没事没事兄弟们，下把加油吧。第二把花子掏出刘邦，却被芈月线上狠狠牵制，仅是五分钟芈月一人就推到了上路高地，牵制三人，芈月一 v 三还能换掉一个，基本是已经断定了这把对局的胜负。哇一打三啊，哇一打三，没到没到，两个残、啊、这要被这个芈月给牵制死了。最后熬到了第二条龙王团，墨子提前掉点四打五，最后还是被对手结束了第二把。完了，没有金身，没复活，没金身，龙能成吗？点龙，输两把吧。难道真能干到金身？紧接来到第三把，来到赛顶一战，只要输掉这一把就会无缘冠军。于是几人背离教练的安排，直接上演了巅峰赛常规的掏战力打法，当场把教练气到头昏。我直接给你秒死我！玩了五连火舞，兄弟，兄弟。太乙来掏战力，兄弟们掏战力，苦水别喷我身上了，兄弟不是啊，行那就掏战力，不要管为什么不听我的呢，没事进不怕进不怕，海月我想让你们掏战力，你们不能这么选，我不是不相信你们，你们要听的你们要听我说的拿呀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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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这样吧就这样吧就这样吧。眼看没了回头路，于是教练便顺应选手的意思，各自掏出自己的最高战力英雄。游戏开局，我方打野就入侵了敌方蓝区，敌方仅是杨玉环一人，根本抢不过进的双城剑，再者中路与下路都有线权优势，于是花子赶往现场，果断一闪便将杨玉环送回全手。带走杨玉环后，对方三人形成包抄花子，在我方辅助赶到战场之时，对方迅速交闪离开战斗。兄弟炸一下炸一下，兄弟我有回血我有回血，兄弟闪现了，走吧兄弟们走了走了。四分钟龙点，我方三人中路抓到海月转线落单，顺势拿下四分钟暴君后，花子立马放线增援上路，紧接在塔下鲁大两父子的协护下，花子使出一闪将其鲁班进行击飞，配合队友将没闪的鲁大收割后，对方达摩便打算断掉塔下兵线拦截花子，然而达摩的这一举动不仅没能成功拦截花子，反观最后遭火舞踢到两人完成终结。达摩没大了，达摩没大了，哇干就完事了。十分钟上下两路带至高地门前，花子下路独自带线不慎被对手鲁大抓个正着，交出闪现仍旧没能逃出对方大招范围，不过好在这波上路也同时将对方达摩抓掉点，仍旧稳稳拿下了十分钟暴君。十一分钟压上水晶，对方达摩一闪开到三人后，花子也同时闪现进行开团鲁班，我方打野接上输出进场顺秒双 C， 最终十二分钟以零换四成功一波拿下了第三场对局。把他杀了，算了推推推推推推推，牛逼兄弟手法压车，我靠五个巅峰前十都赢不了，那就有点奇怪了，继续。然而来到第四把之后，对方首选不仅是禁掉了孙策，就连北北的本命火舞也随之被打上单位，最终几人坚持到了第二条龙王，以一比三败给了对方，获得亚军。哎没事没事没事，兄弟们大喊出我们的口号，我们是亚军，听我听我说听我说，我们五个永远都是最棒的，我们就训练了半个月。